进去，那么就至少要找个凉快的地方吃冰。在这里就是很多啊，那个道地的人呢，最早也是他们小时候的味道。这个霸王冰也是其中一个他们小时候的味道。老板，你这个你做了几年？28年。哇，好久、哦。从外地来吗？啊，对。哪里来？啊，从吉隆坡。在我们吃到下面呢，就是可以看到很多料啊，所以就是这样。对，所以上面是让你清凉，然后里面呢就给你吃一些好料啊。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中文里面有一句话，就是什么"好料沉底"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